不要断，不要断，不要断！哦吼，水管里面的水也很小，让我来帮忙看一下。本着乐于助人的这个做人嘛，然后呢，我也帮忙拆开看一下。这个时候一定要保证保佑啊，不要断，不要断啊，千万不要断！哦吼。其实呢，这种情况是最恼火的，它断在里面，而且的话，这个材质也不一样，它这种的话直接融在里面，哎，你看里面堵了东西，难怪水会小啊。这种材质一看呢，这就不好取啊，它融在里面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用这个断丝取出器啊来试一下。按道理说的话，这种应该也不行，因为它这种材质不一样啊，你扎在里面根本没反应。所以说这个时候还得是用老方法，靠谱一点。就这样锯啊，多锯这几个口，然后呢，这就可以了啊。多锯这几个口，像这种你用螺丝刀去敲，肯定也是敲不出来的。所以说这个时候我就用这个钢丝球加一颗螺丝啊，然后呢给它这样洗一下。大家可以自己试一下，像遇到这种情况，钢丝球的话它是软的嘛，它可以把里面的一些杂质，只要你把它锯开了，这就非常的简单了。为了接好这个沃特，你们知道吗？把这个脚阀掰断的那一刻，我真的是好劲儿教人哦，真的是啊，教人的很，就怕弄。